政治课题，政坛这两天盛传，丹斯里旺朱乃迪已经辞去了国会上议院主席的职位，那为接任沙拉越朱元首铺路。当事人今天终于回应这件事，可是不承认也不否认。至于副首相拿督斯里法迪拉也不置可否，只是强调沙拉越政党联盟近期就会发文告回应这件事。yang tu jangan dulu, tunggu tunggu apa nanti saya apa, itu belum lagi ya.除了沙盟党鞭法迪拉，沙拉越总理丹斯里阿邦佐哈里受访时也不予置评，因为这涉及国家元首的权力。英语报章《新海峡时报》引述消息人士报道，沙州议会今早召开了特别会议，相信是讨论委任新一任州元首的课题。至于是不是旺朱乃迪，消息人士表明，州元首官邸知道有关新闻，可是还没有任何决定。至于人在土耳其的州元首敦泰伊马木，昨晚已经回到了古晋。至于29号登场的宣誓仪式，究竟是要委任代元首，或是要新的元首呢？也是未知数。英文星报就成功联络上了旺朱乃迪，而他只是说，在官方宣布之前，一切都只是揣测。